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这是老铁点的红烧狮子头，对吧？还有香辣脆，这次做的非常成功。昨天晚上我们已经吃过了啊，特别香啊，这是纯肉的，而且特别香啊，巨香啊！这个是饿了来这么一个就已经饱了，太香了。下次做小一点，一口一个的那种。还有没有老豆皮？帅！做的真好啊！太香了。太舒服了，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吃的是蛋炒饭，用我们的这个湘西外婆菜炒的蛋炒饭啊。有人一直叫我们去发那个外婆菜的视频，他说我要买啊。其实你们可以去后台下单是一样的，我还加了一点木瓜丝。我们这个外婆菜是用萝卜、雪里红、芥菜啊，三样菜做成这个外婆菜。对，吃起来咯吱咯吱的啊，好香。9块9两包啊，一包是258克，一餐炒一包刚刚好。炒蛋炒饭呐，你炒好之后你拌面吃、拌粉吃啊，拌白米饭呐，都好吃的啊。夹个饼、夹个馒头啊，夹个馍都行的。香脆可口，咸香下饭，好香啊！炒蛋炒饭啊。在我们这边，如果你炒蛋炒饭没有放外婆菜的话，是没有灵魂的。家里面的剩饭啊，咱们留下来啊，用外婆菜炒个蛋炒饭，特别香的。好香啊！适当的多放一点油滋滋啊。要把外婆菜啊放在那个左下角，你们可以放进去拍啊，很划算，很好吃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吃的这个明和的战斧鸡腿，这个鸡腿老香了，对吧？对。啊，先来这一个。外焦里嫩。我把这块最好的皮先吃掉。对，2种口味啊。对。一个是奥尔良味，还有一个是香鄂味啊。对。香鄂味就是辣的。奥尔良味不辣，但还是可以吃。辣度不高。有点烫。但是外面烤的很焦，但是里面的肉的话还是很嫩的啊，外酥里嫩，很好吃。
这鸡腿吃起来好满足啊！嗯。我感觉这个皮也好吃啊。嗯。太美味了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吃的是这个陈校长的酸辣粉，这个是可以清蒸的，它的现在的价格是15.9块，到手是6桶。来，酸辣粉，我来1桶。对，咱们这个酸辣粉的话是180克啊，酸辣正宗，而且它也是这种纯红薯粉丝。嗯，特别好吃这个酸辣粉，价格也很实惠啊。对，我还加了一个福袋。嗯。其实这一份酸辣粉刚好吃一个人刚刚好啊。好吃啊！好吃，酸辣粉可以啊。它1桶是180克的啊。对，分量挺足的。味道也非常正宗啊。有些酸辣粉它粉丝不好吃，对吧？这种粉丝好吃。就怎么讲呢？这种速食的东西家里面还是得有，有时候材料来一份啊，用开水一泡1桶很方便，对吧？嗯。嗯，好吃啊。